苏康搞结婚，拖阿妈睇 Benz。年46岁嘅苏永康将会喺今年12月2日取任即时装品牌高层嘅女友 Anita 冯翠珊。闻说婚礼好豪华，水费高达100万啊！咁啱前日中秋节正日，我娱乐 CIB 就见到佢两个同苏康嘅妈妈一齐去 Benz Showroom 睇车，唔知系唔系专登买嚟接新娘嘅呢？去到 Showroom， 苏康梗系慢慢试啦。难得嘅系佢叫阿妈坐下睇下啱唔啱坐，都算系几孝顺啊！另外，其实当日我哋仲撞到帮苏康订酒席嘅拉姑啊！当日佢同老公胡苏康行利苑商场，见胡苏康攞住两袋月饼行上去饭店放低，然后走翻落去汇合喺 LV 名店嘅拉姑啊！不过拉姑唔系买嘢俾自己啊，而系帮老公拣颈巾啦帽，认真细心啊！系人都知拉姑同老公感情好好噶啦，苏康你哋要学下啦！全新嘅都市日报 App 已经上架啦！